干什么？我摸一下怎么了？结婚几年就不让亲不让摸的，你这从上到下裤衩子袜子什么不是我给你买的？你牙上的洞都是我给你花钱补的，你还不让碰了？你还想吃个薯片我就得开车带你上超市买，没有你能坐上车吗？你好日子能过明白吗你？我有钱养你，我就有钱养你再不你把这件衣服脱着给我光腚走回去你，亲我一下，不亲我的牙给你掰掉，好亲。小事吗？买去。